Baby Bus。嗨，快点击这里订阅我们吧！发生什么事了？是台风把公园弄得一团糟。别着急，我去请我的朋友们来帮忙。哟吼哟吼吼，哟吼哟吼吼，哟吼哟吼吼，我们来帮忙。我是大吊车，啦啦啦啦啦，长长吊钩准备好。我是大吊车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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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充满力量。耶，路灯站起来了！哦耶哦耶，太好了！接下来交给我吧。我是挖土机，啦啦啦啦啦，大大铲子准备好。我是挖土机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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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充满力量。耶，清理好了。哦耶哦耶，太好了！交给你了，卡车。没问题。我是大卡车，啦啦啦啦啦，大大车厢准备好。我是大卡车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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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充满力量。哎呀，哦，我的车轮！Oh no Oh no， 怎么办？我有办法。我是挖土机，啦啦啦啦啦，大大铲子准备好。我是挖土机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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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充满力量。加油！1、2、3！哦耶哦耶，成功了！谢谢你们。不客气。